老人捡起海边的石头，将它们塞进口袋后，牵着手一步步走向大海。海水很快没过头顶，将他们二人彻底淹没。这对老夫妻很早之前就约定好要投海自杀，他们不放心把八岁的儿子留在家里，所以就提前请了一位年轻漂亮的保姆专门照顾他们的儿子。但令保姆想不到的是，他们所说的儿子竟然是个陶瓷人偶。为了给雇主留下好印象，小美主动上前和人偶打着招呼。老太太交代了小美很多注意事项，她需要把人偶当成一个孩子，每天都得给人偶放音乐讲故事，还要在人偶睡觉前给他一个晚安吻。小美一一答应下来。这天傍晚，她发现了一件怪事，老夫妻守在人偶床前，一直在低声说着什么。发现门口的小美后，二人关上房门，刘小美在外面疑惑不解。不久后，两个人走出来，告诉小美他们的儿子很喜欢她。小美在这里住了一夜，第二天早上忽然听到摔打的声音，她连忙过去查看情况，发现人偶的房间一片狼藉，老太太无奈地跪在地上，让她以后不要这样了。小美疑惑地看着这一幕，随后就被老太太的丈夫叫走。对方说他们要去旅行，列出了满满两页注意事项，让小美务必按照这些注意事项照顾人偶。老夫妻离开后，家里就只剩下小美和人偶。小美把人偶随便扔到一张椅子上，她感觉人偶在注视自己，冷冰冰的目光令人害怕，所以她拿起一块布把人偶的头罩了起来，然后一个人去吃早饭，俨然把这里当成了自己家。她在沙发上睡到了傍晚，再次醒来后忽然发现人偶头上的布掉了下来，她把人偶抱起来扔到玩偶卧室的摇椅上。晚上突然下起大雨，小美听到房子里面传出奇怪的声响，她疑惑地来到楼下，然后不由自主地停在老人一家的油画前，没想到一只大手突然伸出来夹住她。小美瞬间惊醒，发现是做噩梦后才松了一口气，但随后她就听到了一阵小孩子的哭声。她跟着哭声一路寻找，发现竟然是人偶在哭泣。看着人偶的泪痕，小美顿时被吓傻了，但随后她就发现原来只是阁楼在漏水。她想去阁楼查看一下，但怎么都打不开阁楼的门，无奈之下只能放弃。她把这件奇怪的事情告诉了前来送食材的小强，小强带他来到一座墓碑前，告诉他老夫妻的亲生儿子早就死在了20年前，夫妻二人思念儿子，所以就做了个陶瓷人偶，把人偶当成儿子一样照顾。虽然听起来十分诡异，但他们一家都是可怜人。说完这些之后，小强忽然邀请小美今晚一起去外面约会。小美被他的温柔攻势打动，答应了他的约会请求。晚上小美拿出一条红裙子，准备洗个澡好好打扮一下，没想到在她洗澡的时候，诡异的事情再次发生。她的衣服被人偷走，紧接着项链也被拿走了。女人对此毫无察觉，直到她洗完澡照镜子时，忽然发现自己的头发莫名其妙被剪断了一缕。她低下头，发现项链不见了，再一转身才发现准备好的裙子也消失了。但是这座房子里除了她就只有一个人偶。她走出浴室查看情况，发现阁楼的梯子不知何时放了下来，这种情况极有可能是有人闯进了阁楼。她警惕地爬了上去，不料下一秒过来，小美被吓了一跳，她发现自己出不去了。恰好在这个时候，她的约会对象小强开着车来到了楼下。小美透过打不开的窗户不断呼唤着小强，试图让他把自己放出去，但小强没听到他的声音，因为联系不上小美，所以就先行离开了。小美只能继续在阁楼探索，寻找离开这里的方法，但她突然看到了什么特别可怕的东西，惊呼一声之后就倒在地上晕了过去。直到第二天早晨，小美才慢慢醒了过来。这时阁楼门打开了，她连忙离开了阁楼，然后找来小强检查了每一个房间，结果确实没有发现任何异常。这晚小美洗漱的时候，听到房间里面有什么东西掉了下来，她连忙前去检查，却看到屋里一片杂乱，人偶正歪着头阴恻恻地看着她，这样看着怪吓人的。小美把她的头转回去，结果下一秒人偶又扭过头来。小美再次从梦中惊醒，她听到卧室外面似乎有人，打开门之后发现自己的鞋不知何时摆到了门口，不好的预感瞬间腾起。小美来到走廊，看到人偶房间的门打开了，人偶正坐在床上盯着她，阴冷的目光和噩梦中一模一样。小美被吓坏了，跑回房间打电话求助，然而在这个时候电话居然打不出去了，她感到了恐惧和茫然。但随后电话铃声响起，她一把拿起听筒，仿佛抓到了救命稻草，不料听筒里传出的竟是陌生小孩的声音。 Who is this?这通诡异的电话竟是那个人偶打来的。更恐怖的是，小美看到人偶已经来到了门口，她瞬间陷入了崩溃，质问人偶到底想要什么。人偶听后默默离开，
紧接着有一个盘子被他推到了小美门口，小美壮着胆子打开房门，看到了准备好的早餐。这时他突然意识到人偶似乎对他没有恶意，他来到人偶的房间，看到人偶手边放着照顾人偶的注意事项。小美猜测人偶只是想让他按照这个照顾他，所以在接下来的几天里严格遵守注意事项，把人偶当成孩子照顾。果然在这几天再也没有怪事发生。小强过来送货的时候想要约小美一起去舞会，但小美为了照顾人偶拒绝了他的邀请。在小强离开后，小美倒掉没吃完的早饭，结果就这短短几秒，人偶竟然凭空消失了。小美大吃一惊，随后发现人偶只是自己跑到了角落里。她把小强叫了回来，告诉他人偶是活的，并且为了证明这一点，要求人偶重新演示一遍。You have to use chalk? Because sometimes he doesn't move that much and it's hard to tell. I was very scientific in the beginning. I was even measuring him because I want to make sure that when it happens, there's no doubt. 女人用粉笔画圈，把人偶圈起来后转身离开了房间。当她再次打开房门，人偶已经不见了，但她画的圈还在地上。不过随后她就发现人偶移动到了门后面。小美认为人偶是活的，是一个困在陶瓷躯壳里的小男孩。他觉得遇到这个人偶是上天赐给他的缘分，因为他曾经被渣男家暴，失去了还没出生的孩子。小强很心疼小美的遭遇，但是看到他把人偶当成孩子一样照顾，隐约察觉到了不安。这晚他们打算做点什么，没想到还没开始就被震耳欲聋的音乐打断。二人走出房间，发现是人偶在放音乐。小强暴躁地关掉音乐，小美则关心地抱起人偶。这时小强意识到这个人偶有点邪恶，可小美坚持认为人偶只是个有点脾气的小孩子，他现在是人偶的保姆，所以不管发生了什么都要努力照顾好人偶。小强只能告诉小美，关于这个人偶有一个可怕的传闻，原来在20年前有一个小女孩来这里玩，然后就再也没有回家。最后大家在附近的树林里发现了小女孩的尸体，小女孩头骨碎裂，一看就是被虐杀的，而且凶手很可能就是住在这里的老夫妻的儿子。但是在警察调查之前，这座房子突然起火，老夫妻逃过一劫，他们的儿子却被烧死。不久后他们就有了这个用陶瓷做成的男孩人偶，还给人偶取了儿子的名字。所以很多人猜测老夫妻儿子的灵魂一直附身在人偶身上，他想带着小美离开，却再一次遭到拒绝。 I know he wouldn't hurt me. I know. It's not safe in this house, okay?I'm not leaving. 小强顿时十分无奈，只能放弃劝说小美。小美一个人来到阁楼，翻看着老夫妻一家在20年前拍的照片，其中有几张照片上有一个8、9岁的小女孩，而那个女孩的名字和小强刚才说的一模一样。第二天她照顾人偶时，突然听到有人闯入，来人竟然是渣男前夫，前夫是来找她复婚的。小美虽然不愿意，但是害怕激怒前夫，所以尽量保持顺从。恰好这时小强出现，看到前夫后愣了一下，小美连忙把他拉走，告诉他自己可以处理，但小强有些不放心，所以决定守在房子外面。前夫这晚睡在客厅，睡到一半的时候突然惊醒，愤怒地把小美叫了出来，因为客厅的玻璃上用鲜血写着滚出去。暴怒的他拉扯着小美，质问小美这是怎么回事。小美意识到这应该是人偶写的，她紧张地抱起人偶，试图拉开与前夫的距离。前夫与小美的争吵惊动了外面的小强，小强立马冲了进来，结果让前夫更加愤怒。争执间前夫抢过人偶，把他甩成了一地碎片。这时房间开始震动，屋顶还传来了十分刺耳的摩擦声。三人同时变了脸色，前夫贴到镜子前，听到里面怪声不断，下一秒镜子突然破碎，一个恐怖的面具男猛地冲了出来，用人偶的碎片杀了前夫。小强和小美慌张逃离，不久后就误入了一个充满生活痕迹的密室。密室里面有个假人，假人身上穿着红裙子。小美脸色大变，因为面具男竟然一直在暗中监视她。密室里有一封信，是雇佣小美的老夫妻留给这个面具男的，信上写着老夫妻要永远离开，小美是他们精挑细选送给面具男的礼物。所以面具男其实就是那对老夫妻的儿子，他在20年前被大火毁容，然后就居住在了密室里。小强发现了一条密道，两个人想顺着密道逃跑，随后就被面具男发现了。面具男抓住了小强，威胁小美留下来陪自己，不然他就会杀了小强。小美逃出密道之后觉得不能不管小强，所以她原路返回，找了把螺丝刀当武器。面具男现身之后，小美说现在是睡觉时间，然后要求他马上回卧室去睡觉。面具男竟然真的听话了，放下武器乖乖躺好，像那个人偶一样等待着小美的晚安吻。小美在俯身的一瞬间将螺丝刀捅进他的身体，面具男瞬间暴起，
掐住小美的脖子，把她按在墙上。小美咬紧牙关，一下又一下地攻击着她，最后终于将她打倒在地。面具男很快没了气息。在小美带着小强从这里逃出去后，有一个不知身份的人将人偶重新拼了起来。